好，大家好，那今天呢，老金给大家带来一款新的耳机，叫英雄的 S1。这个耳机呢很有意思，官方起名叫镜挂式蓝牙耳机。怎么个意思呢？就是挂在脖子上的运动耳机。这个耳机售价非常的便宜哈，现在官方原始标价118，你最近双十一特价的时候100元出头，所以我管它叫100元的听诊器耳机。哎，很像咱们听诊器一样挂在脖子上。看一下所有的功能呢，都集成在了耳机的右部这里。电源键、大小声键、中间的暂停键，侧面呢是一个 Type-C 的充电接口，而且旁边呢能看到一个麦克风、两个麦克风，打电话比较的方便。那耳机这里呢，你给它打开之后，看到很贴心的两个小 logo 的设计，可以吸附在一起，所以平时呢这个耳机用起来非常的方便，挂在脖子上的时候，我几乎就感受不到它了。而且呢，用的时候需要的时候直接一打开用啊，不需要的时候两个一磁吸放在这儿，那个一挂你可能感觉不到啊，这一点挺好。另外呢，很多人关注的就是100元的耳机，它的音质怎么样？我们先来看这里，它是一个入耳式的设计，旁边这里呢也有一些小开孔，是吧？上面的这里也有开孔，是干嘛的呢？主要就是给你来除外头放气儿的，这是干啥呀？重低音。这个耳机啊，重低音的效果超出你的想象的，100元的级别绝对超过了。我感觉听起来那200-300块钱的入耳式的耳机也是可以给它抵消的。这个重低音效果确实非常适合年轻人，尤其是运动的时候。这种怎么说呢？重低音的这个效果吧，是让我感觉有点惊艳啊，和别的耳机啊或者这个价位的是远远超出了，挺好玩。而且这里边他提到用的是一个10毫米的动圈，另外一个特点就是蓝牙5.3。很多的手机如果支持之后，你打游戏这个不多说了，低延迟，还有一个续航可能会更好。再有就是距离，离你手机远了，它也能够听清你的歌曲。那这个耳机呢，戴下来这半个月，我的感受是啊，你可以说离不开。怎么说呢？现在我们传统的蓝牙耳机，它都是有个小盒子，对吧？放在手里，你有的时候戴起来不太方便。但是这种镜挂式的，你给它挂在脖子上，刚开始你可能会觉得不适应，但是时间长了之后，你会发现戴一整天，有的时候你会忘记这个耳机的存在。当你需要的时候，直接戴在耳朵上就听歌完事儿了。所以这一天呢挂在脖子上也不会有那么累赘的感觉啊。所以这一点它的设计我觉得挺不错。然后还有呢，它有3种颜色，除了橙色之外，还有一个绿色。这绿色的设计呢，它是一个半入耳式的耳机，价格一样，看你怎么选。有的人喜欢入耳，有的人喜欢半入耳。还有一个黑色，黑色价格最便宜，108的标价，它那个也是入耳式的，看你怎么选了啊。我觉得他们家这次的外包装设计还是产品设计，包括价格都是挺有竞争力的。你怎么看？欢迎给老金留言。